你的咳嗽是哪一种？分辨干咳与湿咳的差别。咳不停让人困扰，但你知道咳嗽也有分类吗？干咳通常指没有痰，常见于过敏、感冒初期或环境干燥。湿咳则伴随浓痰或稀痰，多与呼吸道感染或慢性支气管炎有关。对症下药才能有效缓解。干咳可使用止咳药，湿咳则需化痰药。若咳嗽持续2周以上，请尽快就医胸腔内科。